來看台東的治本濕地是國際認定真重要的野鳥生態地，有超過200種的島鳥。有民間團體就指出講，因為縣政府錯誤的排水工程，讓這個濕地變甲大窟窟。伊嘛呼籲講，縣政府就要馬上引水回流治本濕地。台東治本濕地原本有豐富的鳥類生態，今嘛卻變甲大窟窟。民間團體指出，今年2月底才把後悔收過。拖小61公頃，4月台東縣政府閣因為社馬干大排延伸的工程，做出無適當的排水設計，致使溪水袂當自然流入去濕地，害濕地變作橫坡，嚴重破壞生態。因為這邊是農田，這邊是濕地，所以你土牆只需要建在農民的旁邊。如果是遇到強降雨的時候，假設濕地的水位已經有到一定高層的時候，我們再透過慢流的方式流出去，但是他現在的做法完全違反協議，剛好相反，就是不讓一滴水進到濕地裡面，全部都是經由這個延伸的大排工程，然後就排到海裡面去了。也有專家指出，治本濕地是獲國際認證的重要的野鳥的棲地，超過200種以上的島鳥佇遮生態，有真豐富的自然環境甲生態。治本濕地排水工程不但影響生態多樣性，也會衝擊當地的農民甲原住民部落的生活。那治本濕地呢？它其實具備有國際級的一個生態價值，那又有豐富的一個部落的一個文化跟歷史。這塊土地它也記載着荷蘭人跟卑南族卡大地部族人他們相遇的這樣很珍貴的南島文化的一個資產。有學者表示，治本濕地原本就有治洪池的功能，今嘛卻因為排水工程，讓田地甲濕地增加海水倒價的風險。民團呼籲中央主管機關、地方政府愛須檢討，讓治水、經濟發展甲生態保育3方面攏會當平衡。記者郭玉琪、王志光台北報道。